我不想再经历以前发生的那些事。我不想再经历以前发生的那些事，不想让别人再夺走属于我的东西。他得了他不该得的圣龙契约，大周才会付出那样惨痛的代价。更不想看着我最亲的人被伤害，却无能为力。我选择祖龙经。周元，我林峰注定会将你踩在脚下。凭你还做不到。庄家的废龙还想要死灰复燃？梦，不知天高地厚的东西，阳气境初级，看你能撑多久。你想要打多久我都奉陪到底。我才是真龙，一言定生死，一言定国命。